口袋是侧微热像仪，就是我们说的热成像，这个可以录像并且带拾音器的。我选择的是高配啊，带微距镜头、带支架的。这里边是主机、微距镜头、支架。主机这个屏幕是 3.5 英寸的触摸屏，分辨率是640x480。这边是电源按键，这边是摄像和录像的按键。型号海康威影的 K20。这个口呢可以接支架，这边是 Type-C 的充电和数据口。这个是补光灯，这个是可见光的摄像头，是800万像素的。这个是热成像探测器啊，它的分辨率是256x192。整机的材质呢类似一层薄薄的包胶。这个有多大呢？你看，拿个手机这样比一下，长按这个开关键，开机。打开屏幕就是这样子的啊，看那个比较深色的是充电器。再往这儿来，你看录像机啊，录像机。再看上面这两个摄像头，看这上最高温度它已经圈起来了，红点那块51度左右。另外它是支持连接手机 APP 的，看点这个微影热视，然后现在已经连接上了，点这个在线预览，这个画面和这个热成像上面是一模一样的，并且呢这上面可以操作，比如说预览模式，现在是热成像嘛，可以给它整个画中画，点这个画中画。这主机上可以操作的手机软件都可以操作。这上面是热成像模式，这边写的有热成像模式。这个是融合模式，就是可见光和热成像融合到一块了。咱们用手指把这个摄像头遮上，你看就变成这样，就纯热成像了。我手打开，这就是融合模式。再往下等级，现在75、25就更不明显，75就更明显一些。再往下这是可见光，就是可见光这个摄像头。咱们再看一下别的模式啊，切换到热成像，然后看别的几种微采模式，一共是8种。现在是铁红，就是咱们最常见这种，然后选最上面。黑热，越黑的地方温度越高，你这个红点这块温度最高，36度。白热正好相反啊，越白的地方温度越高。铁红看过了，彩虹、雨、融合、红热、蓝红，就这几种。拍照和录像的话也很简单，就按上面这个就行了啊，按一下，这是拍照，长按开始录像，录完之后再按一下，它就停止。照片在哪儿看呢？在这里啊，看一下，点这个图片，点在这个文件夹里边。这个图片和视频可以导出来，因为可以和手机 APP 连接嘛，直接可以下载下来。这个它可以有4倍的，你看这边变焦嘛，4倍的不是光学变焦啊，就是数码变焦。进菜单大概看一下啊，它这个功能比较多，测温设置进去，测温范围，这个可以根据自己需要选择。发射率这个也是啊，这个它提供很多，比如说你测陶瓷的时候，你就选择这个，这样测出来这个更准确。下边报警设置，这里边你可以设置个报警范围，超出去之后它可以，你看报警乱动，它可以声音报警或者是闪光报警，根据自己需要选择。看一下连接，它可以连接 WiFi， 手机和这个热成像在同一个 WiFi 下的话，手机就直接可以 APP 来预览和操作这个热成像。没有 WiFi 的话，它自己可以有一个热点，手机可以直接连接它的热点，同样也可以操作。还可以蓝牙连接，投屏就是和电脑连接的，它配有一根数据线，然后电脑上下载相应的软件就可以了。它也能打开快捷菜单，这样往下一滑，你看这些蓝牙 WiFi， 包括屏幕这个亮度调整都可以。下边是它的一个存储空间的显示，这就是它的大概一些功能。假如说普通的电路板的话，不用这个微距啊，不用这个微距镜头，你看这就可以。你看现在我是带上微距镜头之后，看这个比较小的芯片，是不是音角比较清晰？我拿过来大家看一下，就是看的是这个芯片。简单的演示了一下它的功能啊，它可以运用的领域很多啊，不光可以检修电路板时候用，比如说我们地暖维修啊，用它也可以。我们电力线缆的检修，包括一些机房的巡检，
只要与温度有关系的吧，用它都很方便，甚至你炒菜的时候测一下油温，这个都可以。我现在是走到哪儿都想拿出来照一下啊，以后再给大家慢慢分享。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